来个大碗热面2合1，油泼加剁椒。啊，喝2口热面汤是真舒服啊！早上刚我中午在这个长春村街道点一碗湖鲜软面，来个2合1，油泼加剁椒的湖鲜软面。这个湖鲜软面还是陕西面食里边黑头的一种面食。咱中午点了个大碗的2合1，13块钱。哎呦，看看2合1油泼加剁椒湖鲜软面这一碗，哇，这个跨面美不美？哇，这跟扯面一样。哇，这面看着美很，这面看口饭一吃一喝啥都不漏，点。剁椒加油泼，绝了！我看这个辣子没有多少，里边放了剁椒，吃起来还是有点辣。任何时候，你感觉来一顿面是最适合、最实在的。舒服，这个宽面宽爽劲道，然后里边再配点剁椒一拌，哎呀，绝了！好了，兄弟们，本期视频就分享到这儿了，喜欢我的话订阅关注，那么下期再见，拜拜。